度同大家倒数903专业推介。99年第38周嘅亚军歌。一首嘅改编作品嚟自 Jennifer Page 嘅 Crush 嘅改编中文版本。亦都有乐坛新人容祖儿，佢嘅首支主打《未知》连升十级登上亚军。其实每一次咧攞到呢一个大奖咧，其实对我嚟讲好开心同埋好兴奋噶。只不过系因为我谂咁多年嚟，我累积咗一啲经验，变得比较镇定少少咯。被以为非常之唱得嘅呢位女新人，佢一首改编作品，填词嘅系李敏，至于编曲同埋制作人都系江广生啊。最重要是要相信自己，因为呢相信那样东西就可以做得到的。咁容祖儿在这12年的工作里面呢，一路都很努力啦，希望可以令到一些冇可能的事变成有可能。今日我做到啦，多谢大家。与亚军作品乐坛新人容祖儿连升十级去到亚军。多谢你们。笑我十蚊也不够胆，笑我的天性不够奸，乐观的心不冷，我全凭受惊行过重重难关，凭信心得到称赞。我要放心放胆去冲，我要上广阔的太空，要出几分英勇，要忘怀沉重，前进才能成功，像空中可及操纵。我信天真的斗志，虽挫败仍然尝试，蚀底过当做投资，满路太多好主意，从此怀着大志。越唱越强，跟真波节未去想，再放声高唱，唱到底仍哼唱。我越唱越勇，找到方向，即使一个月够呛，我已属性不离，你会否热情来欣赏？发誓我想，我继续狂唱，唱到自信更高涨。我要只身去胆薄胆，跌痛也一个人承担。遇到些少感叹，我仍凭傻劲来抗衡来平反，如孤单都懂得撑。我热最天真的斗志，虽挫败仍然尝试，是第一步不做投资，信我会有天可以凭声音去完成大事。再放声高唱，唱到底仍哼唱。我越唱越勇，找到方向，
堅持到去做一件事的時候，你會有無窮無盡的滿足感，同埋你自己亦都會更加肯定自己咯。所以我覺得堅持係好重要。我越唱越強，眼神波漸如去想，再放聲高唱，唱到底。我亦流向，我已索性不理，你会否热情来欣赏？我决心一个前行，我信我想，懒理别人，自信坚强更高涨。世界絕令，然。